各位钓友们又出来喂鱼喽！上次在这里暴富的地方，今天我又来了。但是自从上次视频发了以后，那边的位置全满了。今天又选择了一个新的地方，来看一下环境。哇，漂亮！一看就是藏大板鸡的好地方。来，收拾装备，就给这里钓吧。今天把钓台搭了远一点，就使用一根5.4米的天一达人鱼4i区。来看一下这根钓竿，哇，漂亮！很轻快，今天还是用超牌绝情饵料，单开，口口都是肉，大板鲫最爱吃的高蛋白，加入1:1的水，迅速搅拌均匀。早饭好了，拉上2个小饵球，走。大家来猜一猜，今天在这条河里我能钓多少鱼？前期这饵料拉大一点。拉大一点，正好也就做窝了。来了，第一条鱼，小哦，不容易，2个多小时，终于开口了。哇塞，这个鲫鱼漂亮。哇，第一条鱼。还可以吧，下腹。今天早上是阴天，现在鱼啊刚开口，太阳也刚出来，抓紧抽它。来了，第2条鱼，我去，这个鱼漂亮啊，目测有个3两多。小宝贝，快点过来吧！当真，来了，又上鱼了。这条有点小，来了，又来一条，可以啊，今天的鱼口还是可以的。哇！这一条是坐飞机上来的，搭桥了，抓紧时间抽。来了，又上鱼了，一直在连杆。我去，好有劲！个体虽然小了点，但是能连杆。有小鱼就有大鱼。期待下一竿中的是大板鲫，又上鱼了，一直在连杆。哎，这条好有劲！我去，大板鲫。哎，这条可以。哇，哇塞！看看这条大板鲫漂亮吧？中鱼，又逮到一条，又中鱼了。哎，这条可以，目测有个3两多一点。哇塞，这大板鲫漂亮！小宝贝，快过来，可以吧？有没有3两？又中鱼了，下去就给口。今天的鱼口是相当漂亮的。来展示最后的鱼货。哎，今天的鱼口还是不错的，但是个体是差了一点意思，也没多少。哎，钓了有几条大的，来小的给它晃身。各位钓友们，今天就这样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恭喜这位钓友超牌觉醒饵料2包。